硬夹硬夹咧崩啊！铁皮工厂陷入火海，二楼不断窜出浓烟，黑烟直窜天际，民众路过就怕被火势波及，吓得快逃。事发在彰化花坛，这处铁皮建筑是便当工厂，由于厂房内还堆放大量易燃物，因此火势一度猛烈，消防派出31人出动抢救，所幸最后在30分钟将火势控制，无人员伤亡。竹山这处铁皮仓库则是发生气爆，内部满目疮痍，还有一地血迹。两名男子疑似在仓库内使用钉枪，没想到气瓶突然爆炸，两人当场遭到炸伤。爆炸是在用什么样呢？炸鬼啊，炸毒啊！两边都还有一块这样子，啊，这里一整片，都炸烂了。都不见了。其中一名男子被炸到双膝以下，腿部全血肉模糊，尽管消防在场帮忙找到了脚掌，仍是无法接回，而另一人则是头部遭钢钉插入，恐怖气爆酿成严重伤势，庆幸两人送医后都保住性命。记者陈胜伟、曾伟翔、刘碧旺、上海彰化南投采访报道。